近日，胡杏儿晒在香港海边度假，一家同框超温馨。画面中，李承德以超人爸爸的姿态肩扛两子，尽显父爱力量，胡杏儿则怀抱大儿子，母子相依，温馨满意。孩子们在海水中欢笑嬉戏，笑容灿烂，幸福的氛围感染着每一个人。胡杏儿发文感慨，将此地比作天堂，不仅因为美景如画，更因为家人相伴的每一刻都如天堂般美好。夕阳下，一家人在沙滩上享受美食，画面宁静而幸福。胡杏儿还分享了与孩子们游水的欢乐时光，母子四人戴着遮阳帽，享受着难得的亲子时光，令人羡慕不已。在事业上，胡杏儿凭借不懈努力取得了显著成就，她感恩粉丝的支持，并表示将继续努力为大家带来更多精彩作品。而在家庭中，她更是幸福美满，与丈夫李承德携手共进，共同养育三个可爱的儿子。最后，也祝胡杏儿一家永远幸福吧。